啊！有幸与你相爱，余生为你而来。有幸你愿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赶紧锻炼锻炼吧，你都胖了20多斤了。这办事有事儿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媳妇儿，你看你生这个小渣男，薅我头发，抠我眼，不让我玩游戏，我不带了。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。其实吧，也不难带。哎呦我的妈！大胆也飞，走。孩子呢？跌跌撞撞奔向你，你也不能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！一场爱的人正在路上，不知当遇见追途经日暮上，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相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你笑得像精神病似的。哎呀！哎呀呀呀呀！
过度反应是收到你的指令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看一下，交对了，哎呦我的妈！别这样啊！你还要吃啊？等着啊，别动啊，别动啊！